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42年前，中美正式在一个中国原则基础上建立了外交关系。39年前的今天，中美共同发表817公报，美方在公报中明确承诺不寻求执行一项长期向台湾出售武器的政策，美售台武器在性能和数量上将不超过中美建交后近几年的供应水平，逐步减少向台湾出售武器，并经过一段时间导致最后的解决。817公报和上海公报、建交公报等三个中美联合公报构成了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其核心要义都是一个中国原则，美方理应严格遵守。但事实却是，美方不断地违背自身的承诺，与中国台湾地区开展所谓官方往来，向台湾出售各种武器，帮助台湾拓展所谓国际空间。以售台武器为例，39年来，美国历届政府向台湾出售的武器总额高达近700亿美元，仅特朗普政府任内4年就11次售台武器，总额达到183亿美元。前不久，拜登政府首次宣布售台武器计划，批准向台湾出售总价约7.5亿美元的武器装备。针对美方的上述错误行径，中方均予以了坚决有力的回击，坚定捍卫自身的主权安全利益。解决台湾问题，实现祖国完全统一，是全体中华儿女的共同愿望。我们愿以最大诚意，尽最大努力，争取和平统一的全景。同时，针对外部势力干涉和极少数台独分裂分子及其分裂活动，我们保留采取一切必要措施的选项。任何人都不要错误地低估中国人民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强决心、坚定意志和强大能力。无论美方向台湾提供多少的武器装备，都不可能改变两岸关系的大势，更不可能阻止中国的统一进程。人无信不立，国无信则衰。中方敦促美方认清美售台武器问题的高度敏感性和严重危害性，采取实际行动，遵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停止美台官方往来，停止美台军事联系和售台武器，反对台独及其分裂活动，以免给中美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造成进一步的损害。